咳嗽、喉咙痛吃什么快快好？告诉你5个随手可得的食物，保护喉咙，缓解咳嗽。第一，蜂蜜具有抗菌、消炎功效，能舒缓喉咙痛和咳嗽。早晚来杯温的蜂蜜水或加在茶里都很有效哦。第二，柳丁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有助于增强免疫系统，并减少感冒和喉咙不适的风险。柳丁中的水分也可以保持喉咙湿润。第三，喉咙卡卡时不妨来杯姜茶，姜具有抗发炎和抗菌的作用，可以帮助止咳又暖身。第四，南瓜富含维生素 A 和 C， 对于免疫系统和喉咙健康非常有益，无论是南瓜汤或是各式南瓜料理，都可以增加营养价值哦。第五，杏仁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E 和抗氧化剂，有助于维护喉咙和呼吸道的健康，无论是单独食用或是加入麦片、优格或沙拉，都是很好的选择。咳嗽、喉咙痛，除了记得去看医生，多喝水，少吃刺激食物，才能加速康复哦。你还知道哪些止咳小秘方？底下留言告诉我。